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发现台湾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发生在加拿大落基山脉的真实故事。在零下30度的暴风雪中，一支专业搜救队已经放弃希望。但就在此时，一只来自台湾的流浪犬做到了连最先进的搜救设备都办不到的事。这个故事不仅改变了国际搜救界对台湾犬的认知，更让一位曾经对亚洲犬种充满偏见的搜救队长彻底改观。我是 Mike Thompson， 加拿大落基山脉搜救队的总队长。在这片险峻的山区工作了20年，我一直以为自己了解关于搜救犬的一切，直到遇见 Lucky， 这只彻底改变我认知的台湾犬。去年春天，我们接待了一位来自台北的搜救专家林先生，他带来一个令人意外的提议，希望我们测试台湾犬在高山搜救中的表现。老实说，当时我几乎笑出来。在我的认知里，搜救犬就该是德国牧羊犬、比利时马利诺犬这样的民众。一只来自亚洲小岛的土狗，能在零下30度的极端环境下工作。但林先生的专业态度让我不好直接拒绝。他解释说，台湾犬源自台湾原住民部落，世代在山区生存，拥有惊人的适应力和野性直觉。这些特质正是高山搜救最需要的。就这样 ，Lucky 来到了我们的训练基地。它是一只中型犬，黄褐色的毛发，尾巴上卷，看起来就是很普通的亚洲土狗。跟我们那些高大威猛的搜救犬比起来，简直像个业余选手。第一周的基础训练， Lucky 就给了我们一个大惊喜。在障碍训练中，他展现出令人难以置信的敏捷性。那些需要精确计算的跳跃动作， Lucky 完成的比我们最优秀的搜救犬还要漂亮。但真正让我对 Lucky 改观的是在极限环境测试中，我们把所有搜救犬带到海拔3000米的训练场，气温接近零下20度。大部分搜救犬在这种条件下都会明显紧张，需要驯养师不断鼓励。但 Lucky 却像在自家后院散步一样自在，完全不受环境影响。这不可能，我记得自己当时的反应，这只狗是在热带岛屿长大的啊。林先生笑着解释，台湾的地形其实很复杂，从海平面到3000多米的高山都有。台湾犬在漫长的演化过程中，培养出了极强的环境适应能力。接下来的1个月， Lucky 持续给我们带来惊喜。他的嗅觉灵敏度测试成绩创下了基地新纪录，在复杂地形的路线选择上也展现出惊人的直觉。更让人惊讶的是，这只看起来瘦小的狗，竟然拥有超乎想象的耐力。但这些都比不上后来那次惊人的救援行动。那是去年12月的一个暴风雪夜，我们接到求救电话，3名经验丰富的登山客在卡斯卡山区失联了。当时气温已降到零下30度，能见度不到10米，是搜救队最害怕遇到的极端天气。我们立即出动了3支搜救小组，包括最先进的红外线设备和6只经验丰富的搜救犬。但暴风雪实在太大了，连最优秀的搜救犬都无法确定方向。在搜索8小时后，我不得不做出最痛苦的决定，暂停搜救行动。在这种天气条件下继续搜救，只会让更多人陷入危险。就在我准备下令撤退时， Lucky 突然表现出异常兴奋的状态。他发现什么了吗？林先生问道。但在这种天气下，我实在无法相信 Lucky 能发现什么。然而 Lucky 开始不断朝着一个方向吠叫，这是我们训练搜救犬时最重要的信号之一。再给他一次机会吧，林先生恳求道。看着 Lucky 坚定的眼神，我决定赌一把。我们跟着 Lucky 在暴风雪中艰难前行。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 Lucky 始终保持着清晰的方向感，即使在伸手不见五指的暴风雪中，他依然毫不犹豫地往前走。大约45分钟后， Lucky 的叫声突然变得急促。在手电筒的微弱光线下，我们发现了一个小山洞。3名失踪的登山客就在里面，他们都还活着，只是已经严重失温。
这简直是个奇迹，在那种天气条件下 ，Lucky 是怎么找到它们的？后来我们才知道，台湾犬的嗅觉不仅异常灵敏，更重要的是它们能在极端天气下依然保持这种灵敏度。这是长期自然演化的结果，是其他品种狗都无法比拟的优势。这次救援行动轰动了整个加拿大搜救界，各大媒体争相报道这只来自台湾的神奇搜救犬。更重要的是，这彻底改变了我对台湾犬的看法。现在，我们搜救队已经开始专门培训台湾犬。这些外表普通的狗，却拥有着超乎想象的能力。它们的适应力、耐力和灵敏度，都是天生的搜救专家应该具备的特质。Lucky 现在已经是我们搜救队的明星成员了。每次外出执行任务，它总是表现得特别出色。更重要的是 ，Lucky 彻底改变了我对犬种的偏见。优秀的搜救犬不在于品种的名气，而在于与生俱来的天赋和坚韧的性格。这就是台湾犬最令人敬佩的地方。它们不需要名贵的血统，不需要漂亮的外表，却用实力证明了自己的价值。每当我看着 Lucky 专注工作的样子，我都为自己曾经的偏见感到惭愧。去年底，我专程去了一趟台湾，想要了解这些神奇狗狗的发源地。在台湾的原住民部落里，我看到了更多像 Lucky 这样优秀的台湾犬。他们与部落居民一起生活在山林间，展现出惊人的智慧与忠诚。特别让我印象深刻的是，这些台湾犬即使生活在人类社会，依然保持着野性的直觉。这种特质在搜救工作中特别重要，因为在极端环境下，有时候直觉比训练更重要。现在 ，Lucky 不只是一只搜救犬，更是我最好的伙伴。每天早上，它都会准时在我房门外等着，那双充满智慧的眼睛，总是让我想起第一次见面时的亲视。谁能想到，这只来自遥远岛屿的狗，最终会成为我们搜救队不可或缺的一员。去年冬天，我们又完成了几次不可能的任务。在其中一次行动中， Lucky 在暴风雪中连续工作了12个小时，最终成功救出了一对被困的父子。当时的气温低至-35度，连我们最坚强的搜救犬都已经撑不住了，但 Lucky 依然坚持着。这种坚韧的意志力，正是台湾犬最与众不同的地方。它们不会轻易放弃，也不会被困难吓倒。这种特质或许来自于他们的祖先在台湾山林中的生存经验。更让人感动的是 Lucky 与被救者之间的互动。每次成功救援后， Lucky 总是会温柔地依偎在被救者身边，仿佛在说：“别怕，你安全了。”这种天生的同理心是无法透过训练得到的。最近，我们开始在北美推广台湾犬搜救培训计划。很多搜救队都对这个计划表示兴趣。我相信，在不久的将来，会有更多像 Lucky 这样优秀的台湾犬，在世界各地的搜救工作中发光发热。回想这1年多来的经历，我最大的收获不是救援的成功，而是学会了放下偏见。台湾犬用行动告诉我们，不要用外表或出身来判断一个生命的价值。每个生命都有其独特的天赋，关键是我们是否愿意去发现。现在，每当有人问我什么样的狗最适合做搜救犬时，我总是毫不犹豫地推荐台湾犬。不是因为它们来自台湾，而是因为它们确实拥有成为优秀搜救犬的所有特质：过人的智慧、惊人的适应力、坚韧的意志，以及最重要的，那颗永不放弃的心。如果你也对台湾感兴趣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在这里，你不只能看到像 Lucky 这样优秀的台湾犬的故事，还能发现更多来自这座宝岛的精彩故事。台湾不只培育出了这么优秀的犬种，更有许多令人惊艳的人文风景等待我们去发掘。说到这里，不得不提我在台湾的所见所闻。除了拜访原住民部落了解台湾犬的起源，我还惊讶地发现台湾的山林之美。从海拔3000多公尺的雪山到滨海的热带雨林，这种地理环境的多样性，难怪能培育出像台湾犬这样适应力超强的物种。
在台湾短短2周的停留，让我看到了这座岛屿的独特魅力。不论是人们的热情好客，还是深厚的文化底蕴，都让我印象深刻。现在的我，不只是台湾犬的拥护者，更成了台湾的忠实粉丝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请别忘了按赞、订阅，分享给更多朋友。让我们一起发现更多来自台湾的精彩故事。我们下次见。